现在都大学生都还有那个，我还以为吃喝玩乐才有群组而已，课程还有群组。专案的那个助教。是。我因为这些东西是从企业或其他学校内学的，那不见得会。我每次课程单我大概都会再看一下是不是案例是不是再变化一下。Anyway， 我先把这些档案资料先扣给你。那其实本体的东西不会改变，然后案例上来讲，或者未来如果说有一些作业上可能会把实际的一些，因为毕竟你们不是开发人员，所以我会把这些东西做一些认识。里面有几个档案，第一个是我刚刚讲的未来5次的一个课程内容讲解，其他的投影片都是这几个课程的内容，还有这个是中华人演讲，我待会也会在剩余半个小时过程当中，我深入浅出的去讲一些重点，不可能讲完，因为那是讲半天的课程。好，那我把这个资料先给助教，然后再去发给这些同学。那我觉得上课我不太想很多人在那边写很长，你们可以录音。那后来有录音的嘛，如果这些东西便于你们在讲，因为我讲话我不会，我这人是这样子我讲话不会太快，但是我不会断，所以你会发觉说如果昏沉沉的话，你上你的课很容易睡着。那我不太想浪费时间在讲那些东西，因为时间非常有限。大家会修这个课，就是对这个课有某种程度的关注和学习，相对希望把我很多东西都浓缩。那这之间，如果说你们想要休息的话，就可以随便进出。我想说，这些东西在不碍于大家彼此学习的前提之下，我们希望能够得到一些共识。好的，那5点下课嘛。还有35分的时间。专题模拟是我create出的trademark，这是我的商标，这是我的用途，这是我的工作，这是我未来 service 的一个服务的很重要的项目。模体就好像是，应该这样讲基诺以为有一部叫做 Matrix， 大陆叫做模体，矩阵也是不是叫模体 ？Matrix。我觉得大陆术用这个字眼，我觉得非常好。那事实上，它从理工背景来讲，它就是一个矩阵，就好像资本专利局在做所谓的 F10 分析，它在做这样子的一个矩阵维度的所谓的技术功能分析表，它是用一个矩阵的方式去展开它的技术功效图。我的理念是从这边来的。那既然它是一个展开，它是一个 matrix 的形式，它是一个矩阵阵列的方式的时候，那就是我的宗旨。我希望呢，它这是一个很清楚的罗列出技术功效对等所出来的呈现出的一个专利的表现。那事实上，它又是一种所谓的数论上面里面的矩阵的一个形态。那刚好大陆的用语，把它翻成母体，又有另外一层的意涵。就好像妈妈的肚子里面，它会孕育，它会源源不绝的去产生它的后代，有传承、继承、生产的意思。所以我是觉得说，在整个专利母体的分析，真正的意涵就是说，你给我一个议题，我就有办法用我的方法论去产生一些相关的组合，然后会拆解每一篇前案专利的元素，进而呢，我们又create出一个人工智能的方法论，又把你这样子的元素再重新的组合，来产生什么新的专利。所以简单讲，我的专利一言以蔽之是用别人的专利来产生你自己的专利。那这之间会有几个议题：开发的需求、专利无效的比对，未来在诉讼公行上面的一些
对比上来讲的话，我们可以很清楚的透过专利问题的分析，来知道说到底这个专利被无效的可能性，到底这样的构想被包装成为专利的可能性，这些东西都可以涵盖在我们的专利问题的分析。所以呢，OK， 这是我的学经历啦，然后想说你们有的话，你再看一下我不在课程上浪费这些时间。专利母体的整体的概念其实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流程图跟 feedback。以往的开发人员是什么？他就指向你的研发设计模式是什么，设计出来了，你就进行专利的申请，没了。所以呢，我常讲这种开发模式叫做闭门造车，你根本不知道哪个国家的专利资料库已经有公开公告，跟你目前相关的直接的、间接的一些专利文件都已经被申请出了。各位很清楚，专利不能讲说我没有去查找专利资料文件，哪天人家来告我说我根本不知道，不干我的事，不能这样子。你不去查找去卖你这样子的一个专利数据库，那你在研发上面的一个很大的损失。但是往往现在研发都是这样做。所以为什么现在侵权那么多？所以你投入那么多的研发，结果造就了一个侵权的产品出来，然后研发人员又说我根本不知道哪一个国家哪一个产品事实上已经有申请专利的，我怎么知道？这个都是过去的研发的思维，我们必须要改变。我们是不是有一条来去提供给研发作为参考趋势？你必须要扩展来自于全世界不同的数据库里面相关的跟你产品的一些展开。那透过某种的，就是类似我们专利母体的分析，你才能够去作为一些比对。你还有没有空间发展这样的产品？如果公司决定要发展这样的产品，你有没有办法去回避设计？在美国，其实回避设计厚厚的一本书，他会举出很多法律上面的见解判断，怎么样去回避才能够代表回避成功。那是一个又是另外一个议题当中的论述。那我要讲的这些东西，其实都是涵盖在我们专利母体的概念。所以，我们有透过这样子的一个 feedback 反馈到一个研发模式的时候，你就会去修正，你就会去避开。你就会去了解到 A 这家公司的这个技术跟 B 这家公司的技术跟 C 这家公司的技术，你可不可以能够局部的去采撷他们的优点，然后来成就你自己的合成？专利的比对是全条件的比对，人家有 A2、A3， 你只要截取 A1， 事实上不侵犯他的 A 的专利。B 的专利有 B1、B2、B3， 你取其 B2， 你不侵犯 B 的专利。C 的专利有 C、C2、C3， 你取其 C3 的元素，所以你砍败了 A、B2、C3 的元素，你这3篇你完全不抵触，但是你能够成就出你一种创新的这样子的一个状态。我再更讲的更粗浅一点，我们现在的这样的手机。Samsung 它有触控的技术 ，Apple 有触控的技术，华为、中兴有触控的技术 ，HTC 有触控的技术 ，Sony 有触控的技术，你就会发觉，从广义的角度上，他们都取得触控的专利。那当然，大家各自都认为说它的 performance 会比较好。当然有少数的就会认为说，Samsung 就是说，HTC 你侵犯到我触控的技术。但是他不见得会去告所有的厂家，他的触控技术是抵触他的，所以代表什么样的层面？为什么大家都能够取得触控的技术？专利难道不会有互相的矛盾吗？我常举一句话，就是说，其实专利假设是，比如说台北到新竹，我取得了台北到新竹的什么专利？那问题来了，这个是外行人在讲的一句话，你应该讲说。我取得了怎么样从台北到新竹的专利，你可能是走国道1号，对不对？另外一个人可能从国道3号，接着国道1号到公道5路到科学园区。有些
以就直接走省道。有些人呢，你是从重庆北上的，还是从建国上的？所以我举这个例子代表是什么？就是说，而我们听到这样子的一个技术，我们必须要很仔细的、很严肃的去看，说到底它的专利的权利范围是在讲什么。当然，一般的报章媒体、一种传媒在表达这样子的一个诉讼或者专利攻防上来讲，它不能讲得太明确，不能讲得太专业，它只能用广义的角度，就是说，某家公司侵犯了某家公司的触控专利，这下完蛋了，大家都认为说触控专利可以涵盖全部。所以仔细来看的话，各家手中握有10-20个触控专利。所以我们常常看到这样子的一个新闻哦，我们代表其实说这个东西其实有很多很细腻的不同的做法的一种技术方案，这种不同的手段都可以成就成为一篇专利。那当然呢，回过头来，如果你是一刚开始的，你去取得从国道1号到新竹的专利，那因为这是最便捷的。那当然后续的他可能为了要回避，他可能要绕道，花更多的时间、更多的成本、更多的路径，从台北到新竹，只为了你不侵权。所以我们在讲专利，就扯到一个议题，叫做上位。什么叫做上位？上位的概念就是说，你就是最好的一个最佳解决手段，最好的、必要不可或缺的元件组合。所以，如果你是在一刚开始就取得这个东西，那当然你就有掌握这样子的限制。那后续的人并不见得说一定要付费或者是侵权，你才能够用你的方式来达到他的目的。你可能如果觉得说这个东西其实也不是那么好，那我们可能就设计一条，可能在建工阶段不塞车的台北到新竹的专利。你可能从建国到哪里会塞车，你就下来走省道，然后接下来要走哪一个道路，再上去到，然后再达到目的地。诸如此类的类似方式，都可以各自拥有各自的专利。所以侵权的比对上来讲，必须要全要件的角度来去看，你是不是实施的手段，你必要不可或缺的原件上来讲的话，是不是抵触人家专利权人所主张的这样子的一个议题？广义的跟各位大家，我们后续都会谈到这些问题的哈。那当然，这几个议题我们讲不完，我们大概讲的资料概说、专利问题的方法，我待会会针对方法跟各位介绍，这是最重要的。还有，因为我现在自己在开发一套工具哈，我们用现在大数据分析，我希望以后任何人非软体从业人员都可以用我的工具，用我写的程式能够 copy 到这样子的平台，免费的这样子的一个软体开发软件，你可以去下载你要的专利文件，只要改一些参数就可以。然后下载完之后，我们会给你这样的预测模型。我们会有一些出来的这些所谓的入文，这些入文能够告诉你，就是说这样的组合可以产生新的专利元素。这个就是目前我接下来半年我必须要花时间在这个议题上的工作。那因为刚刚讲那个区块链是现在 FinTech 的技术，所以我们用 FinTech 这样子的一个应用focus 在区块链上面的一个技术来做一个物流专利趋势的探讨。然后，当然这是另外一个议题。会讲到标准化。如果我们的课程允许，因为这个算是属于高阶的课程，专利跟标准之间怎么样去取得一个平衡？然后现在很多的专利诉讼都是采取标准化的策略，这之间会产生什么样的议题？最新美国的判例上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需要去作为关注的？以后有机会再跟你讲这一块，因为这一块也需要讲很久。然后在建构互联网专利问题。这个就是说，我们怎么样教一些研发人员怎么样去create出他自己的 data matrix。你一个议题上来讲，能够去建构这样的完整性。我常举个概念专利母体的概念就等于是你到中药行里面去买东西一样。如果你要去买一帖药方，它是不是有很多的中药的元素？那就跟我们专利的元素采集组合的概念是不谋而合。那你可能就是那个中药行的老板，有你的柜台，你背后就有很多的抽屉，每个抽屉都放了什么？单一元素的中药材。你的客户进来，我要
治疗什么样的病症，有一帖什么样的汉方，你的元素有多少，量有多少，这就是一个发明的构成。所以每一个研发人员，事实上，终其一辈子可能大概都是做那样子的开发。所以我到很多企业的上课的过程当中，我都跟研发的主管讲，就是说，哪怕你跳槽了，你还是在做本业。所以你为什么不应该一刚开始的时候，你花个3个月、5个月，好好建构你自己在人生未来开发职场环境当中必要的专利元素的一个所谓的个人知识库，这个是很重要的准备。所以这些东西呢，事实上我们就是用一个实际的案例来给各位就是研发人员并不是，就是给研发人员能够很清楚的了解到你做什么，你必须要事先的去审备一下专利资料库，你必须要去做检索，你必须要去做分析。你必须要建构你自己的专利模型，你所能够采集的技术的所谓的那个小抽屉到底在哪里？你的小抽屉要摆什么东西？到最后，我们要运用一种人工智能的演算，可以针对你熟悉的那一些小抽屉里面的这些所谓的量能元素，来做快速的重组，来因应不同的应用，而快速的来产生专利。这就是我们专利模型的最大精神。跳过去我举一个例子，我用一张图，我今天就讲专利母体那一张图。整个专利母体的精神就这一张图，表现出来就是这一张。这张图有分4个步骤，这4个步骤呢很重要。这4个步骤不外乎就是说，我们一刚开始的准备工作，怎么准备工作呢？我们从上面来看的话，这个方法论分这4大的一个概念。第一个是原始创意设计，再来模拟分析设计，再来研发概念设计，再来价值创意设计。我先不考虑各位的背景，我先用我的理解的方式，尽量用能够给你们可以去知道我的一些构思的一种说法，表现出我们整个专利母体方法论的全貌。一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常讲，这次的课程都是在探讨一个专利文献，所以我们必须要去了解到他们的专利在哪里，你怎么样去找出它的专利，你怎么样去精准检索找出你要的这些专利。所以呢，一刚开始，我们是来自于他人的专利，但是我们最终的结果，我们是希望能够成就自己的专利。我们先用一个比较跳脱式的概念，专利母体的概念就是从他人的专利来产生自己的专利。这之间其实我们没有跨越太多的阅读，跨越太多的研发的参考。那怎么做呢？一刚开始的专利的精准检索之后，我们大概就知道，专利会有隐含的一些 raw data， 很多的专利的信息。这些专利的信息呢，都赋予有某种研发的一些意义。所以在第一个部分原始创意设计的时候，我们就是检索。检索怎么样去加值？专利资料你能捞得到，别人也可以捞得到。你捞得到的东西，别人也一样可以捞得到的东西。差别在于就是说2个层面，第一个准不准的问题。950万笔，你捞到精准的3笔，别人可能捞到70-80笔，遗漏了你最重要的一笔，他也是捞到一些东西。所以我们在这边会有一个议题叫做专利精准检索。假设专利精准检索没有遗漏的前提之下，我们可以找到，其实也不用太严谨，稍微遗漏都可以，因为我们并不是要做无效比对，我们不需要太精准，我们是在作为研发参考的辅助。所以研发参考的辅助就变成是说，你的母体越多，我们从统计学的角度来看，分析母体的量能越多，我们在预测的统计的精准度相对的就越高。所以呢，我们再把他人的专利呢赋予专利资讯意义。假设我们捞了一些资料之后，我们必须要做专利加值。这些专利加值产生的这些东西，其实来自于专利资料库。专利资料库里面的无限阅读。所以在第一个阶段当中，其实我们只是在专利文献当中抽取我们要的一些专利，进行赋予专利研发的一个资讯的采集。好了，这些东西都是单纯，简单讲就是在做检索下载。
然后把下载的东西分个栏位做个管理，好，这个是第一个阶段。第二个阶段就比较有学问，就是说，我们下载这些研发资讯，你必须要去做分析，必须要做归纳。分析归纳的目的，最主要是来做系统部的元素拆解。我们不是要下载检索而已，我们不是要 download 的文献而已，我们这个东西是要未来产生自己的专利。所以假设这样子的一个资讯，我们可以透过我们对研发技术的理解进行分析归纳，来作为元素拆解的准备的情况之下，我们把赋予这样子的模拟分析的设计定义叫做知识价值。资讯到知识到创意就产生价值。同样的 data， 同样的 information， 同样的 knowledge， 到最后就是有 value 的一些 design。所以这些东西就无中生有，从别的东西产生自己的东西。所以第一个阶段知识价值当中呢，我们就做了一些数学模型的投入。那这就是我在论文里面所加持的一些部分啊，这我就不谈了，因为那个就是很数学化的东西。那当然你可以用现有的这些比较成熟的一些演算法来做一个应用，比如说关联预测分析。关联预测可能大家都会比较有听过。我举个例子，在95年.com 还没泡沫化之前的话，会有很多的那种网络的商业方法分析，很多客制化的分析，很多观点的分析，然后他们就分析一个很典型的，就是说，每到礼拜五，超商的啤酒跟牛奶，它的销售量会突然变得很多。那从现在大数据的角度来看，这就是典型的大数据分析。当然，这个菜单分析其实从统计学的角度上来讲，它不是一个很成功的案例，因为它不会创造价值。但是它表现出一种讯息，告诉很奇怪，为什么每个礼拜五卖啤酒的跟卖奶粉的销售量会提高？那这些提高的过程当中，其必有利。有这个原因之后，就会产生什么促销的组合。那促销的组合其实某种程度不会增加利润，所以一直以来就是很多人认为就是说，为什么这个案例并不是一个很合理的、很成功的案例，但是它确实的是表现出一个事实。那这个事实探究背后的原因，原来是很多男人下班的周末了，他要去看一场职棒赛，他要去看一场职篮赛，然后他一定会去拎着啤酒，然后去观赏他。享受小周末的这样自己的个人的这种所谓的闲暇的时光，家里的老婆就会打电话来，没关系啊，今天放风3个小时，回来记得跟小 baby 买点奶粉。所以就是这样子，在这种大数据的分析过程当中，就变成从数据采集过程看到一些端倪，那个就是规则。那这种规则其实会有一种所谓的我们在整个探测上面 ，data mining 上面的一种依据。所以我们也可以用类似这样子的一个algorithm来去做一些所谓专利的分析，因为我们下载了很多东西，我们分解了很多元素，我们拆解这些元素之后，怎么样去组合？怎么样 combine 啤酒跟牛奶？怎么样 combine 一些在过去审查经验？所有的一些数据告诉我们这样子组合的可能性以及不可能性。为什么要这样讲以及不可能性？刚举的例子只是一个很失败但是典型的大数据的产业分析的结果。在专利分析上来讲的话，我们并不一定要依循过去的规则。然后你有发现出一种跳脱式的破坏性创新，那个是过去规则所没有看到的。我们待会秀一张图，其实很有意思。讲到第2个阶段，大概就是这样子。第3个阶段呢，接下来就是研发概念的设计构想。我们在分析归纳过程当中，在进行分析的一个拆解，最主要的是在为最后的创意价值的创意知识当中来做灵活的运用。在这第3个步骤当中呢，我们从知识的加几代做一些创意的价值，所以我们建构出很多元素的重组。那个 matrix。那个矩阵就是在这个阶段当中产生。
所以专利母体就是代表了很多元素重组的组合。简单讲，就是我刚刚提到的，你在开中药行的过程当中，后面的那些抽屉都已经建构完成了，所有重要的素材都放在你口袋里面，都很规规矩矩的放在你要的那个抽屉里面。但是这之间还没有任何创意的产生，你只是在提供这样子的可能。所以这之间呢，我们必须要运用专利的技法，来产生第4个步骤的创意价值。我们这之间会有一些所谓的创意知识。我们在这边推论的模型过程当中，会再次运用到怎么样去做重组的概念。所以到最后一个阶段当中，就会开创自己的蓝海。我们会有很多的组合呈现在你的面前，因为你是一个开发的专家。我做一个比喻，比如说你是一个潮州菜的师傅，你很会炒潮州菜，你很会料理潮州菜。那你师傅，你是不是要每天早上去菜市场去盘点，去买你的素材，清洗，然后也是罗列在这个餐厅的厨房，等下要点什么菜，你再依据你已经才要买的这些厨房里面所配置的这些所谓的材料，来逐一的端出客户所点的这样的一个材料，这个叫做制式的过去的开发模式。落伍，我们现在要的是什么？你是一个潮州菜的师傅，你就做好潮州菜该做的事情，包括从采买、清理，甚至呢，我会随机的配置这些元素在这个大厨面前，你都不用做，你来看我，端出给你这样菜的组合。依据你过去在料理经验，能不能产生出一种潮州菜的创意料理？我要给你鸡蛋，由你专业的判断。或许我认为 A 加 B 加 C 可以成为新的素材。依据你的过去的经验 ，A 加 B 加 C， 那个会很酸，那个会怎么样？那个在料理过后会怎么样？你可以用你的专业的判断来否定，但是呢，也可能是激励他来产生一种创意的组合，也可能让他一种否决这样子的组合，也可能是让他肯定这样的组合，事实上是可以做到的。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第2、第3，其实我们都不需要人为的介入。我们未来系统开发模组，当然这个模式让你们去思考，其实也可以用人工的方式去把它实现。我们最重要还是回归到人的价值。以后的开发人员就等着我们给他一个激荡跟刺激。我们希望这样子的一个激荡跟刺激，能够带给他真正凸显他在专家价值量能当中的一种最高的一个呈现，由他来批判这样的组合 O 不 OK？ 所以我们就累积了很多专家知识库，透过专家的经验来阐述专利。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整体上专利模体的精神。我们再来看，我这边有一个用统计学啊，比如 ARIA 的一个 ARIA 来去做一些推论啊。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我们捞了很多700-800笔的专利，我们采集了里面有65项技术。我们就发觉有跑出这样子的图形，它的关联性，关联越粗的，代表它的重现的这样子的一个组合的可能性越频繁，代表这样子的组合的可能性的一种组合就是常规。我们从800多笔的专利当中截取65项技术，我们认为少数的这几项技术，事实上常常被运用在一起，那代表就是说，大家的设计，这叫做